它最大的特点是在于它解决了传统充电桩的车桩位的强绑定关系啊，那么它能够使我的这个充电服务呢能够在更大的范围内啊给提供这种充电服务啊，对于用户而言呢，那么我停车的这个区域就会更加的自由和便利。现在不用去到处去找桩，然后只是需要把这个模块拿过来匹配上，然后就可以充了。然后这个充电的这个快慢还可以选择这个快充的模块或者说是慢充的模块，根据自己的时间，还是比较方便的。